不以为然的小毛病，其实暗藏着大隐患。打呼噜不光会影响别人，甚至会导致呼吸的暂停。科学的监测，健康的生活，让你远离健康风险。健康大财富提醒您，别拿打呼不当回事儿。财富人生，健康至上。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健康大财富。在节目开始之前呢，首先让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今天到场的3位嘉宾。他的专业是研究人们的睡眠，人们如何在人生的这1/3的时间更舒适、更高效、更安全地度过。他给你答案。郭希恒，北京朝阳医院睡眠呼吸中心主任医师。王斌，国家2级公共营养师，高级营养讲师，多家媒体专栏特约撰稿人。谷雨东，资深健身教练，从事运动减肥工作12年，帮助近万胖友减肥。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啊，我们会发现有一部分人的这个出差的频次非常的高。那今天呢，我们就现场来了一位朋友，他呢因为出差而备受苦恼，究竟是为什么呢？我们一起来看一则短片。我是刘健，我是一名影视工作者，因此会常常出差。可我最近却有点害怕出差，因为接二连三的会接到同事的投诉，这让我有点既尴尬又无奈。一起工作，同样累了一天，最惨的是，只要他睡着，你就别想睡了。他那边呼噜声不断，声音倍儿大，你这边就算戴着耳塞，也跟施工现场似的。其实他这打呼噜也还不错，我们都申请跟他不住同一个房间，往往到最后他就一个人住一间房，倒是舒服自在了。可打呼噜这事儿也不是我能控制的，到底我该怎么办呢？好，接下来让我们有请今天的主人公刘健。为什么放这个葫芦娃？打呼噜声音比较大，久而久之的，他们就给我取了这个外号，叫我葫芦娃。真的有这么严重？都地动山摇了吗？我的同事呢，拿手机，给我录音，给我放。我先开始觉得好像是在网上下的这个音效一样，他们逗你的。对，我以为他们在逗我呢。后来我自己也用手机给自己录了，然后听完之后，真的是感觉特别可怕。这个郭大夫，他这种情况的话呀，我觉得可能很多人都会存在啊，就是打呼噜给身边的很多朋友啊，包括同事啊，会造成各种各样的困扰。我们国家呢，这种打呼噜的发生率差不多在5%到8%左右。但是很有趣的一件事就是，所有打呼噜的人当中，只有1/3的人可能会承认自己打呼噜，另外2/3人是不承认自己打呼噜的。对，其实，在生活当中哈，这个打呼噜的现象还是比较普遍的。比如说，他们说丘吉尔就听说打呼噜特别厉害，说是他在这个新婚之夜啊，这个直接因为打呼噜，这个呼声太大，把这个新娘都给打吓跑了。看丘吉尔那样子，那种体态，那么肥胖，他肯定是打呼噜很严重的。男性打呼噜的会比较多一点。其实也不一定，女士也有打呼噜的。对，女性应该也会有打呼噜的。不是我夫人。那是谁？哦，我朋友的夫人。您朋友的夫人您都知道呀？啊，这个这是什么情况？朋友告诉我的呗，因为关系那都非常好啊。您这朋友可对他夫人有点不地道，这家丑外扬了。其实他也想解决这个问题，因为跟你们诉苦来着是吗？对。其实男性和女性呢都可以发生打呼噜，但发生率是不一样的。男性和女性的打呼的比例呢，差不多是5:1。但是在成长的过程当中，首先男的随着年龄的增加，打呼噜是明显增加的。年龄越大，可能打呼噜越多。而女性呢，那么在更年期之前发生打呼噜的机会呢，是比男性明显减少的。但呢，过了更年期以后呢，她的打呼噜的这个发生率就会明显的增加。这跟那个女性的雌激素水平的下降是有密切的关系的。如果有的人偶尔劳累，他可能会打呼噜；也有人可能喝一点酒啊，也会打呼噜啊。那么这种打呼噜不会在7天当中天天会这样，所以往往可能1、2天出现这样，我们就叫它偶尔的一个鼾症。我们如果是5天以上的打鼾，我们叫它习惯性鼾症。比如像他的情况来讲，就可能是
属于几乎每天都会打呼噜啊，那就自己随便自己录一下都能录得到，说明他肯定是个习惯性鼾症的病人。刘健啊，刚才从短片当中也看到说啊，你同事啊说到你这个打呼噜就是怨声载道。那这个时候的话，他们都会通过什么办法来对付你？那个刚开始吧，就是他们踹我一下啊，然后那个捅我一下啊，把我给弄醒了，这样的话就能好点，让他们赶紧睡觉。然后后来呢，他们也不睡觉了，他们说他们不睡也不愿让我睡，拿袜子呀、鞋呀什么的，管用吗？完全不管用，照样睡，照样睡。我有一个病人最严重的是，他跟我讲，他说我严重到什么程度，就是我其实知道自己打呼噜，他知道，我晚间不敢睡，都感觉整车厢人都睡了，他才睡，他一定愣挺。等他睡着以后，整车厢人又都睡不了了。后来大家把他叫醒了，跟他说这样吧，我们给你点钱，给你点集资，你呢去到那个软卧那边去睡吧。所以打呼人都有这样的福利，我发现了。因祸得福了。在这里呢，我也想问一下咱们现场的朋友，就你的亲戚朋友啊打呼噜，然后给你带来的这个痛苦影响的有没有？就是我家里的一个亲戚，他们家住的是那种筒子楼，老式筒子楼，隔音非常不好的那种，所以说呢，他们的邻居，然后就有这个打呼噜现象非常严重的，旁边这个屋子的人都能听得到。而且呢，还夸张在于这个楼道里的这个声控灯就一晚上停不了，所以这个问题呢，也就导致他们这个纠纷也很严重。但是这个打呼噜的人呢，本身他也觉得很无辜，因为我也不想打嘛，就是打呼噜就直接影响到邻里关系了啊。那刚才我们也说到，这个打呼噜有各种各样的哈，有的是呢像会出现呼吸暂停式的，有的呢像刚才我们现场观众也说到地动山摇式的。那么刘健打呼噜究竟是什么样的？我们呢编导也专门录了一段小的音频，我们一起来听一下。那么我也想问一下郭大夫，像刚才您听到的这个音频啊，您给咱们分析分析。那因为它的录音的时间并不太长，我们一般去评估打呼噜，可能观察的时间会更长。那么听到他这段时间的音频来看，它就是一个鼾声啊，就是一个连续的打呼噜啊，没有发生呼吸暂停的现象。所以说，通过这个情况来看，我们判断你是一个就是鼾症的病人。他们可能工作比较劳累，那么这可能是引起打呼的原因，是吧？另外就是这个从脸型来看呢，也是好像有一些问题。打呼噜的严重程度跟这个病人的这个生存情况是密切相关的。全世界的每天约有3000例死亡和鼾症有关。它不仅仅是一个单纯打鼾症。今天呢，我也给刘健啊准备了一个神器。大家看这个图，大家看的应该比较熟悉，这是我的脸型啊。那我的脸型呢，我的下巴相对就比较突出啊。相对这个来说呢，就是一个容易打呼噜的脸型。它的表现特点是下颌比较短小、后缩啊。那么这样，这个人相对又比较肥胖，他就是容易发生打呼噜和呼吸暂停。你看刘健的话，他的脸型呢，他下巴也相对比较短啊，也是我们从侧面看。你看他脸型来说，跟我来比较来说，下颌呢又不是向前突出，对，所以这种脸型也是容易发生打呼噜的。这是脸型的问题。包括现场，我们可能有一些朋友啊，我可以挑出一个女孩子，是吗？她是谁？如果她以后这个年龄大了，或者是以后肥胖了，是一定会出现打呼噜。她是谁？穿红衣的女孩子，好像很无奈、很尴尬的样子。这个其实是一个这个女生里边不太愿意承认的一个话题，但是既然谈到了嘛，那也得实话实说，确实是有这个情况存在。我不知道大家就是有没有听说过有一种 APP 啊，这种 APP 它可以监测这个打呼噜。还有一种专门做出来的一种装置，是套在手腕上啊，对，这可以佩戴的，用那种简易的那种判断睡眠和打鼾来说呢，这个结果可靠性都比较差。医学上呢，我们有一种专门的检测仪器，我们叫做多导睡眠图。那这是一个标准的多导睡眠图的这个监测图形，这是眼动图，这是脑电图，这是肌电图。通过这5条线呢，我们判断睡眠的情况。
那么这是个心电图，下面就是呼吸了，口鼻呼吸、胸腹的呼吸运动。另外，下面这还有一个是鼾声啊。我们看这个人是已经处在一个睡眠的阶段，那呼吸呢，看来也是正常的。但最关键的问题，看下面这个图已经提示明显的出现了鼾声了，所以这个人是连续不断的出现打鼾的情况啊。那这个图呢，我们看就是非常明显了，他呼吸的时候出现了明显的呼吸暂停的现象了啊，出现拉上直线了。那我们看鼾声呢，我们可以看，在他有呼吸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明显的鼾声的信号啊。那么当他发生呼吸暂停的时候，我们是听不到鼾声的这个信号的啊。那么这时候我们就要想到了，仅仅靠鼾声来判断这个病情的是多么的不可靠。所以说，就是通过这样的监测的话呢，是更全面、更系统、更科学的对医生，然后提供了一个依据，然后利于更好的诊断治疗。这个监测的过程就是标准的多导睡眠图的监测，在医院里来完成。因为对有些人可能由于对睡眠环境要求比较高的，可以带个仪器回家里来测。那我们测到这些参数，对这些参数进行详细的分析，就会了解他的睡眠情况、呼吸情况。以及他的心脏的情况，包括还有一个血氧的情况。我不知道大家刚才有没有发现啊，就是我们郭大夫呢在进行介绍的时候啊，我们场上有一位嘉宾特别紧张，那就是刘健。那的确，他今天也是带着这个困扰、带着问题来的。要不接下来的时间，我们就交给刘健和郭大夫，我们接下来进行下一个环节——健康大讨论。你睡觉的时候有没有突然一下醒的情况？会。白天也会感到比较困倦。对，会感到特别。早晨起来口干舌燥。对。你有的时候白天活动的时候会有突然心慌。偶尔会有。有没有在睡觉的时候会有食管反流的现象、反酸水的现象？没有，这个没有。夜里上厕所次数多吗？还可以吧。还可以。最近的体重是在逐渐增加吗？还是稳定的？在稳步上升。稳步上升。对，所以我刚才提这些问题，他回答的情况来看，我觉得判断他不仅仅是一个单纯打鼾的人，我觉得他应该可能就存在着睡眠呼吸暂停这个问题。因为我们判断这个打鼾的病人如果出现呼吸暂停的话呢，我们要每一个在监测的呼吸气流要停止10秒钟以上，我们才定义为它是呼吸暂停，而且每小时要发生5次以上。对你进行提问来说，我估计你是达到了这个标准。比如说像这个刚才你也提到说，这个打鼾如果严重的话会出现呼吸暂停，除此之外的话呢，还会造成哪些身体上的影响？那么一般打鼾的人会容易张口呼吸就会出现口干舌燥、慢性咽炎这些现象，长时间打鼾、头痛，甚至是白天嗜睡这个问题。那有的病人来找我看病的时候，他就是开着车的时候甚至都睡着了，非常危险了，会出现交通事故是出现这个问题。另外就是由于打鼾或者是在严重出现呼吸暂停呢，有的人打呼噜以后造成缺氧，出现这个内分泌的紊乱，也会造成肥胖的问题，甚至有些对男性的性功能也会产生影响。还有的是会造成血管内皮的损伤，出现冠状动脉的硬化、这个冠心病、心梗、脑血管的疾病。这些都跟这个问题有关，甚至现在目前研究跟老年性痴呆都是关系。我们最近呢也是看到有大量的数据，包括大量的新闻，也不断的在说这个打呼噜可能会造成各种各样的一些危害。全世界呢每天约有3000例死亡和鼾症有关。在北京也有警察由于这个比较过度的劳累，回家睡觉以后发生猝死的，也有在我们医院住院期间。因为有发生呼吸暂停，也有发生猝死的这样的病人。那么还有这个很多研究提示，这个打呼噜的严重程度跟这个病人的这个生存情况是密切相关的。打呼噜呼吸暂停的病情越严重，它发生死亡的机会就越高。那我们可以看，这跟病人的发病时间也有关系。如果5年的打呼噜和呼吸暂停的话，那它发生死亡的机会呢，可以在11%到13%这样的一个病死率。那么8年的这样的机会的话，甚至高达37%。所以对大家来说，应该特别注意，如果发现打呼噜或家里人观察到有呼吸暂停的情况的话，应该尽早来治疗。这样的话，可以减少并发症的发生，也减少这种夜间潜在杀手对我们的危害。直接把刘健给吓着，对你看他一脸的紧张。那郭大夫，像这个打呼噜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的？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
这是我们的一个上气道的一个结构的示意图，这是鼻腔，这是口腔，这是咽腔，这是气管。那我们说发生打呼噜、呼吸暂停，往往它的发生原因呢，跟我们的上气道的解剖结构异常会有关系。比如说，这个人扁桃体的比较肥大，也会造成气道的狭窄；舌根的后坠，包括我们刚才讲的下颌的过小，造成舌体的后移，也会发生睡眠呼吸暂停。另外，以后扁桃体和悬雍垂的问题呢，也是参与打呼噜的重要因素，包括一些鼻甲肥大的问题。所以说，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个肥胖的病人，由于肥胖以后造成脂肪的沉积，也会造成我们上气道的整个的结面积的缩小，也会容易发生打鼾和呼吸暂停。那我想，其实你可能也会采取各种各样的方式来改善自己的这个打呼噜的这个状况哈。自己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我之前在网上买到过一些个夹子，就夹在鼻子上面，然后心想着这样能这个缓解一下。结果加上之后，这效果不是特别明显，而且对呼吸更不流畅了，然后特别不好用，我觉着。现场有没有朋友就是对于治疗这个打呼噜有什么好的建议的，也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花椒水、橘子皮，这样是不是都可以治打呼噜？这花椒水、橘子皮管用吗，郭大夫？我们先说他刚才讲的那个、这个鼻夹子的问题。其实我们刚才已经介绍了，打呼噜、呼吸暂停发生的原因是比较复杂的。那么仅仅你是夹鼻子，还是解决不了这个发病的原因。对。所以对治疗来说，应该是没有什么作用的。另外呢，有些人通过这个花椒水啊或者橘子水呢，对上气道有个刺激的作用，但它的作用往往是微乎其微啊。我觉得对于呼吸暂停的病人来说，应该是没有作用的。今天呢，我也给这个刘健啊准备了一个神器。这个神器的话呢，没准可以帮你解决这个打呼噜的问题。请我们的工作人员拿上这个神器。这个神器睡衣穿在身上之后呢，您平躺在这上面，平躺感受一下，感觉怎么样？有东西在硌我。最新的治疗打呼噜的方式，整形的方式，大家有没有听说过？我还是宁愿改变睡觉姿势，下蹲前平举，呼吸，吸气，它可以锻炼到我们的腿部、臀部、下背部以及我们的肩部。平躺感受一下，感觉怎么样？有东西在硌我，是不舒服，赶紧起来，起来，知道为什么吗？后边有东西在硌我。对，其实呢，这件衣服啊，和普通的衣服不同的是呢，我在里边缝了一个这个网球。原理是什么呢？其实就是希望啊，你在睡觉的时候啊，不要平躺，侧躺。我们现在的研究也证实，如果是采用侧卧睡眠，呼吸暂停发生的次数可能能减少1半左右。所以效果非常明显。那我们观察到也是，如果一个人穿上这样衣服，那么经过那么2、3个月以后，他就养成了一个侧卧睡眠的习惯，这样的话呢，他打鼾的情况呢也会有一定的缓解。对，我好像还听说过有一种就是最新的治疗打呼噜的方式，整形的方式，大家有没有听说过？对，整形的方法也不是最新的了，也是有很多年了，那就特别针对这种这个小下颌这样的人，我们可以做一种手术，可以把整个下颌骨向前拉，解决这个舌根后坠的问题。但这种手术呢，往往是做起来是比较复杂的。另外就是说，它有严格的手术适应症，不是所有病人都适合。对，还有一个它的一个医疗成本也比较高。我还是宁愿改变睡觉姿势。医学标准的医疗的方法。但是这种治疗方法往往是一个综合性的治疗，比如说对你来说呢，比较肥胖，我觉得减体重对你来说是个非常重要的，也是至关重要的基础性的治疗。刚才郭大夫呢也讲了一下，就是在医疗治疗方面呢，可以采取到各种各样的一些方式。那么在饮食方面，包括在运动方面的话，我也想听听我们2位嘉宾啊，给到刘健有什么好的方法建议。我要给你的建议呢，首先就是多吃一些低热量的一些食物，就是多吃一些粗粮，
哎，啃个玉米棒子呀，这些都可以。然后蔬菜水果呢，当然每天也要怎么样合理的食用。像你蔬菜呢，一天吃到1斤，哎，水果呢一天这么大个苹果300克左右，吃到1个。另外呢，我还给你推荐一个精力汤，杂蔬精力汤。比如说啊，有哪些？首先有菌类，菌类你准备一点香菇，或者喜欢吃金针菇 ，OK 没问题，或者杏鲍菇都可以。然后另外呢，再准备一些蔬菜。哎，蔬菜里面绿叶菜会多一点，因为深色蔬菜里面它营养物质含量会更高。深色蔬菜，还有呢，就是为了颜色搭配好看，青红椒，还有就是我们的一些想吃肉啊，可以少买一点点鱼肉或者鸡肉，去皮去内脏的那种肉，少放几片就可以了。最后好了以后，你放点我们的那个小麦胚芽就可以了。小麦胚芽呢，它里面的锌含量、矿物质含量，还有它维生素含量都相当高。回去晚上累了以后呢，您可以做这样一个汤呢，既能缓解你一天的疲劳，然后相对来说呢，还对你的营养这块呢也能跟得上，而且做起来特别方便。应该对你来讲会有一些启示和提示啊。对，我们再来看一下，运动专家宇东，然后给到你什么样的好的建议？像刘健这个情况呢，作为我来讲，运动减肥这块有2块需要去注意的。第一呢，我们主要的运用的方式是采用有氧运动的方式，这个时间应该在1个小时，在60分钟，这是第一部分。通过全身性的有氧运动减脂之后呢，还有第2部分，就是我们也必须要做的，就是我们的阻力训练，我们常说的力量训练。这个力量训练作为我们减脂期间，它有一个很强大的一个辅助作用，强化了我们的肌肉组织，增强我们的运动能力，同时加快了我们的代谢能力，帮助我们更多的燃烧热量。还有一点通过这个阻力训练，可以针对各个部位呢，比如说我针对腹部、针对肩部，它还起到了一个局部塑形的一个作用。这个好。阻力这块我们可以根据你的工作来讲，我建议不用太长，每天采用2到3个动作进行一个小组合就可以了。今天呢，我告诉你2个小的一个组合，这个组合呢不是针对某一个部位，是多部位的多关节运动的一个复合动作，对你应该很有帮助。第一个动作我给你选择的是下蹲前平举。这个动作呢是一个组合动作，它可以锻炼到我们的腿部、臀部、下背部以及我们的肩部三角肌的前束。好吧，我给你做一个完整的动作。好呼吸，手肘间平行地面时停止，膝关节朝脚尖方向运动。在我们蹲的最下方的时候呢，大腿尽量与地面平行。然后我们的膝关节不要超过脚尖垂直线过多，这是一个完整动作，腰背要打直。你看我哈，给你做一个完整的。呼吸，吸气，呼，吸。好吧，整个过程腰背打直。我们再来一次。好，非常好。再来一次。认真。手肘先平行，非常好，腰背打直。非常棒，非常棒。这个动作是需要做30次一组。好吧。第2个动作呢是一个箭步蹲的一个弯举。能够锻炼到我们的大腿的前侧，包括内侧塑形、腿部塑形、臀部塑形，动作非常好。同时能锻炼到我们的手臂的前侧。自然站立向前走出1步之后，我们的右脚和左脚要有一定的一个间隙，而不是在一条线上。这个时候我们的2手呢是在身体2侧，大臂垂直地面，虎口这个时候是向外的。在做的时候呢，我们慢慢的向下蹲的同时，做一个手臂弯举的动作。弯举下来。90度少一点即可以。大臂垂直地面。吸气还原。完整的是呼吸，吸气。做完一侧之后，我们换另外一侧做一个。这2个动作在我们完成第1部分之后，第2部分呢，我作为一个小组合呢，完成3到4组。每个动作多少次？30次。30次。好，记住它。